大家好，我是斌哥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口味菜啊。今天来一个口味菜，这个口味土鸡。我选用的是这个紫土鸡啊。你看，铁蛋蛋。我们先将这个鸡啊改一下刀。这个鸡我们砍大块一点啊。这个菜口味就比较重啊，你们喜欢的就喜欢啊，不喜欢的就别喷了啊。来，这个紫土鸡我们已经砍好了啊，现在我们只需要切一点辣椒跟大蒜子就可以。哎，我们这个大蒜子啊，我们中间切开一下。再切一点这个小米辣，这个菜口味比较重，比较辣啊。我们去掉两头两尾。这个辣椒我们已经切好了啊。来，口味鸡开搞。来，锅烧肉我们滑一下锅啊。来，我们来点猪油，我们再来点菜籽油。好，我放点姜片。好，我们姜片炸香，我们加入土鸡。好，我们来点盐。这个鸡啊，我们一定要煸香一点。这个油太多，我们打掉一点油啊。这个就是口味菜啊，这个油要重一点，口味要重一点。来，我们加入这个小米辣跟大蒜子啊。好，我们来一点豆瓣酱。我们再给点阿香婆，这个酱啊，我们一定要把它炒香。我们再来点酱油，来，我们加入啤酒，半瓶啊。我们再给上2勺清水，我们再来一点这个辣椒王粉。来，我们放锅里面啊，小火慢慢收汁啊，8到10分钟的样子。出锅前我们来点味精，好了，你看这个汁水越来越浓了啊！好，我们出锅。